还在为摄像头被占用多个程序抢用发愁吗？这款 USB 摄像头分身神器直接封神，免费无限分身，多程序同时调用超丝滑。它靠硬核虚拟化技术，把一个摄像头秒变10家虚拟设备。OBS 直播、Zoom 会议、微信视频、监控软件同时开启都没问题，每个分身独立运行，互不干扰，再也不怕摄像头被占用的尴尬。采用微软认证驱动，底层资源隔离稳如泰山，兼容性强到离谱。Win7到 Win11全适配 ，Teams、Skype 开会、Streamlabs 直播，甚至专业监控系统都能用。4K 分辨率随心调，还能自定义画质，适配所有使用场景，操作简单到炸裂。3步搞定：装驱动、选摄像头、启动分身，5秒生成虚拟设备，后台默默运行不占空间，开机自动恢复分身，懒人狂喜。想让一个摄像头玩出花？工具下载链接放评论区了，免费无套路，有需要的宝子赶紧冲，从此告别设备不够用的烦恼。